也还在你家呢。只要出现在我家的，就都是我的，只要是我的东西，任何人都抢不走。李小迪，去哪儿了？你不是知道吗？我去。你们邻居之间的串门还挺客气的嘛，早上去，晚上去，还互相交换衣服。陆宇航，你别乱说话。别人的东西不能出现在我家。你干嘛呀？不对啊，你这个反应是不是有点过激了？你不会是以为我在赵慕然家换的衣服吧？所以你生气啦，吃醋啦？你想太多了。不是我想太多了，是你想太多了。这个是丁总的衣服，我今天去花开淡漠的新品发布展。我不是跟你发消息说过了吗？哎，还什么跟邻居交换衣服？你思想怎么这么复杂呀？那你自己的衣服呢？被丁总看上拿去展览了。这个是花开淡漠的衣服，有点冷，所以丁总才好心借给我。这个是要洗完拿去还给人家的。你这个小气鬼！张口闭口都是丁总，丁总的，他有那么好吗？切，不就是展示一件衣服吗？有什么值得开心的？超级值得开心，好吗？你眼里的一小步，是我事业上的一大步。那你完全可以把步子迈大一些。什么意思啊？自己开服装工作室，从今往后自己办展。这个丁总之前也跟我说过，所以我才去找姜老师学习的。但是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学习过后，我发现我不足的地方还是太多了。我又没有经验，又没有团队，最主要的是没钱。只要你想进步，就没有什么能够阻碍得了你。我当初也是这么过来的。我的杯子，不管是这个杯子还是别的什么东西，只要出现在我家的就都是我的。这话说的不太对吧？什么叫在你家的就都是你的呀？那我的东西还在你家呢，我也还在你家呢。只要出现在我家的就都是我的，只要是我的东西，任何人都抢不走。林小迪，再帮我倒杯水。干嘛啊？自己没长手啊？因为你在我家。